看到别人接单做生意，资金好像从来都不是问题。其实你也可以，只要懂得善用银行提供的 trade financing 贸易金融，无论是从买货加工到制造出售，都可以轻松搞定。不止这样，贸易金融还可以是你一道非常好的防火墙，无论是买家还是卖家，送货还是收钱，都可以得到一定的保障。早知道有这么好的工具，做生意或许会少很多烦恼。马上来听听专家怎么说。哎，明相，当我们提到这个 trade financing 啊，贸易金融的时候，很多人第一个想到哦 ，LC 或者想到 BA。可是据我了解，好像这个贸易金融里头，它有很多不同的工具或者是产品，那我想请问这个 trade financing 它的使用范围或者是说它的产品范围到底有多广呢？我们都会有 LCTR、BA、Invoice Financing 和 Bank Guarantee。这么多的这个产品，是不是说商家要使用特定产品，比如说 LC， 他就跟银行申请 LC，那用完之后可能他又需要到 BA， 他又要到银行再去申请一次 BA，要用 IF 的话他又要申请一次 IF， 是不是都要独立申请独立使用？其实不需要这样麻烦的哦，不用啊。对，很多的情况下我们都会 establish 一个 combined trade line，在这个 combination trade line 里面呢，都已经包含了 LC、TR、BA、Invoice Financing 或者是 BG。 那可不可以实际跟我们讲一下，如果一个商家他得到了这样的一个 combined trade line，我里头有很多结合的产品在里头，我应该怎么样善用它来推进我的业务呢？ When 他们 given 这个combined trade line 的时候， start from LC 的时候， LC 是 issued to the supplier， let's say it's in overseas， so 他就会issue 这个 LC， 然后 due for payment 的时候，他就会 convert 这个 LC去这个 TR 或者是 BA。 Conversion 是自动会完成的还是需要申请？自动会完成的，已经包含在这个 Combined Trade Line 里面。像有一些商家他在前期他没有拿这个贸易金融的产品，但是呢货物出去的时候，比如说运出国在海上船期可能要两到三个月嘛，那货物没有到港口收不到钱啊，像这一类的商家他能不能针对这个部分呢利用这个贸易融资来解决他的资金问题呢？其实这类的商家很多时候在手头上他们已经有 LC， 他其实可以拿着这个 LC 来银行兑换这个融资。哦，就到本地的银行兑换融资。对，那我们听起来好像贸易金融只适合做跨境的业务，那如果是 local trade 的话那个情况有没有分别呢？没有，就跟 cross border 是一样的。都一样。贸易金融不只是一种融资便利，它更是能够帮助你做到高效现金流管理，并且不断壮大公司的重要营商工具。这么好的一个工具，你怎么能够不好好利用它呢？欢迎你跟 Maybank 的服务专员联系，了解更多详情，并度身定制适合你公司的贸易金融配套。